事情，我的辽宁啊，就有力嘞，就速些嘞。哦，我的肩胛头还够暗棍啊，哦，真系足暗的啦。我最近真正是紧张到要死啊，暗时连困哦拢困袂好势。哎呀，不过啊，我把酒开起来的时阵哦，拢嘛是收着你呢。我真系足收你的。子谢啦，这阵嘛，咱两个人拢辛苦啊啦。今仔日咯，都啥物拢卖管，我规暗嘛拢会陪你，吼。好啊。我若甲你这粒头存落来泡酒，你应该陪我搁较久吼。阿什么啊？爱袂叫我，我你是查某体？讲甲恁遮做乖，平常时啊，敢若敢伫个百姓面头前伫遐顶威风，其实私底下每一个拢是臭死啦。老大，你无来治疗啊？你先别出门，大家有话好好讲啊。有话好好讲。像我最近大家拢跟我讲同款的话啊，那无就讲要提钱给我，那无就讲要帮我走，迄同款的话，我听到都神啊！你讲是啥？甲我讲的话拢共款啦。当然嘛是万条万，还阁单定啥？啊，若无恁某，敢会甲我讲这款话？你已经有去拄着阮爸，还阁有万条万？当然啦，阮爸无用的，连名声自由落体，连名声踩定的，我是身家规身躯拢吐，唔只来遮找你做伙洗身躯。那安尼，阮爸伊，会这样关心陈忠信，安尼是不是后世人想要甲伊继续做爸仔囝？哦，这追问真舒适呢，啊，我就想要落去甲你做伙跑。不过歹势，我无迄个皮啊！你甲恁起！哦，我起，我起。你身躯放的彼岸也是不空，你虽然去坐家呢，死到这煞门的问题，你可能要注意哦。伫内底你若是踏着煞门，然后拍这个姿势，我甲你保证，迄个滋味你一世人拢无法度放袂去。看啥？泡温泉泡了后呢？选民服务的时间到，好起。安东尊，听讲你要做老爸啊？你在讲啥？哎，我不是死人啊！卖个骗我，
我要发到探听的呀。哎，我跟你讲啊，你若做老爸了哦，你爱好好啊陪囡仔，该做会大汉，爱珍惜伊，千万哦，唔通让囡仔怨恨你。那无哦，你心哦，是会作痛的。你心痛的感觉哦，是痛到你唔知影痛的身躯倒位啊！你含想要医，你就无才调。阮子孙甲巧巧，嘛伫咧美国啊。假使讲我若偷偷去美国找因，因唔该接受我未？会啦，毕竟血浓于水嘛。会就好啊，阿伯阿娘，你替我安排飞行机，我陪伊美国，好不好？不是啦，我哪有这个材料替你准备飞行机啊？大刘伊呢，大总招安排一架空军一号，咁困难？无啦。我真正无迄个材料啦，啊，若无，等我选了总统，我再替你安排，好不好？你无材料，安尼你就是爱我死啊！爱我死，我连魂都不要做回去，不是不是，我做回去死，做回去死，这两天只好你搞，做回去死，不是啊，不是，我是来替你想办法啦，替你想办法，我替你想办法。你动作若取消，你会对我脸笑话啊！你要选总统，你是你赢，还是你天上啊？啊！不是，我是真正想要替你想办法。你这大地位，甲海关讲一声，我敢行袂出去。办只假护照，订只机票，我飞会出去啊！这么简单的代志，该我教你啊。不过，若想要办假护照，嘛无啥入去啊。你别有门路啦！你只要替我订好机票，然后讲我是你的助理，交做伙出国，等我飞出去啊，你才去家己回来就好啊。所以你拢计划好啊？无你当作我真正取消。转500万美金过来，账号我要你。啊？你一口气叫我转遐尼侪钱，你唔惊？引起别人的注意，死到你嘛走袂起来。你观光预算200亿，转来转去都无人注意啊！我即马转这个南山呢，你甲我讲你转袂起，你当作我提纲出社会啊？好好好，我即马马上就来订机票。平常时看杜光亮，都是这么粗鲁的人啦。想袂到伊若笑起来，我阁真正足歹脱身的呢。若是伊当作连接阿出国，我拢毋知影是毋是有命会当倒来。你伫想啥？哦，无啦，我伫咧上网找看卖，是毋是会当有迄个斗三江订机票的航务人员啦？啊，我找着啊。是多一个航务人员，电话号码开头是11啊，啊11唔是110，啊无就是119啊。所以你即马报案要了啊？无啦，我，你阁想要创治我，要骗我？报警才了啊！好啊，那你我就先让你死。你是要走的路？杜光亮，杜好了，你要用伊去杜啊？恁爸滚啊，百磅的炸药都崩袂死呀！你用一支就想要甲我杜死啊？恁爸真忠造铁布衫，来试看卖啊！呀！
是你的手较紧，还是我的手枕头啊变较紧，来比赛者。把手放落来，啊！若无你要把我抬死，你嘛走袂去。我好了，就照你的计划啊！我给你500万的美金，让你去美国看你的查某孙，好不好？妹夫啊，此生绝对袂让我看悄悄的，因为当初我阁想要甲悄悄卖掉。阮此生万恨啊，万恨甲要死，伊绝对袂让我看悄悄。阿古力，你甲我做飞机场的时阵。一定会想空想胖，要叫人来撩啊！我看我是一定走袂去啊！我规气甲你妹做伙死好啊！你若坐起来，啊，你单中想甲万条案，那光电的预算来换人换，哈哈哈！这只死老狗，死狗无死嘛半条命啊！你会陪我做伙死，当作让我出一口气好啊！啊！你真正提一支，但恁爸身躯拄一空哦。好啊，为着你最爱拍高尔夫球的嘛，我着先提一支。在你的身躯堵十七孔，然后最后交换一支，在你的身躯放一个第十八孔给你啊！伤害你，我着。子健，好在这是挂到位嘞，啊，若无就真正无命。子健，你较退后。现在我靠冷静一下啊！